就得干活呀。来来来来，坐这儿。大梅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现在怀着孕，这以后这种家务活我来干就行了。你呀，别干了。你看你这肚子都这么大了，万一出点什么事怎么办？我没事儿，你放心吧。你没事也得小心一点，你这马上就要生了，你现在就应该啊在床上卧着休息。没关系的，这不是还没到生的时候吗？我现在还能走动。哎呀，你这就是不听劝。哎，对了，我记得你这产检好像快到了。嗯，到日子。不就是今天吗？哎呀，我差点把这事给忘了。这样吧，走吧，现在我带你去医院检查一下。行。行，那咱走吧。喂。啊，对啊，我在家呢。啊？不是我刚到院呀。行行行，我知道了，那我现在过去一趟。就这样吧。哎妈，你来的正好，这我们公司有点急事，让我回去一趟。这本来我答应大美说带她去产检的，看来我这样子就去不了了。要不这样吧，你就陪大美去一趟。行，你该忙忙你的吧，我带着大美去产检。行行行，那大美就让妈跟你一块去吧啊，我先走了。妈，我先走了。哦，慢点啊。啊。不是说产检吗？咱们也走吧。还不也挺好的吗？好什么好啊，我们家可是三代单传，到小白这边必须要是个儿子，要不然你想我们家香火到这边都断了。妈，这话不能这么说，这我跟小白这是头一胎，这一胎是个女孩，这以后你要是想要大孙子，我们可以再要孩子的嘛。这能一样吗？你没听别人说这长孙啊第一胎生才聪明。妈，那些话都是迷信，你怎么还信呢？我觉得这男孩女孩都一样，反正都是咱们家的孩子，跟你们的姓嘛。你说的倒挺轻巧，你这怀的丫头片子你才这么说的吧。这下气死我了。行了，自己在家坐着吧，我出去透透气去。妈，妈，怎么了小飞人，看你这心情不太好啊。沈阳，我当然心情不好了，我能心情好起来都怪了。怎么了？这不是你嫂子吗？怀孕了，给我怀个丫头片子，你说我能不气吗？这有什么好气的呀，男女不都一样吗？这能一样吗？这儿子要给我们家传宗接代的，这女儿的话迟早要嫁人的，当然不一样了。你就这么喜欢孙子啊小飞人？必须的呀，这没有孙子，这我们家不就绝后了吗？我倒是有个办法，可以把你的孙女变成孙子。真的？沈阳，什么办法？你快说。我告诉你。这办法行吗？行，你试一下就知道了。沈阳，这个秘方对大人孩子可没什么危害吧？没有，放心吧，有好多人都用过了。那沈阳，那我就听你的，我回家试试。行，你赶紧去买吧，回家试试。行行行，沈阳，那我就不跟你说了，我去了哈。大美，这个啊是妈给你熬的补药，喝了对大人孩子都有好处。谢谢妈。怎么了？妈，这补药什么味儿啊？太苦了，我不想喝。哎呀，你没听人家说过吗？良药苦口，这喝了对你好。赶紧听话，乖，把它喝完哈。哎，真好真好。那行，
你先坐着休息着，妈走了哈。大美，我回来了。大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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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呀？大美，你怎么了？大美，喂，120吗？大美，你醒了。小白，我们的孩子呢？大美，这孩子医生说没保住。什么？我的孩子没了。大美，你别难过了，现在你呀身体还虚弱着呢，这孩子以后啊咱们还是会有的啊。大美，我就是想问问你，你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这一回家你怎么晕倒了呀？我就喝了妈给的补药，喝完之后我就开始肚子疼，然后就晕倒了。什么？咱妈给你的补药？原来是因为咱妈。大美，你先歇着，我现在就给我妈打电话，我得把她叫过来，我问她到底给你喝的什么东西。妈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外面呢。在外面？你赶紧来到医院。医院？你在医院干嘛呀？你说干嘛呢？大美在医院呢。什么？你等着等着，我马上就来。大美，咱们一会儿就来，等她来了，我给你出钱啊。这怎么了，大美？怎么了？看不出来呀。孩子呢？生了？孩子没了。这好好的孩子怎么都没了呢？妈，你还问我，我还想问你呢。这大美本来好好的，她说她喝了你给她的补药之后，她就成这样子了，孩子也没了。你到底给她喝的什么补药啊？妈，什么？喝了我给她的补药？不对啊，这是沈阳告诉我，这对大人孩子都没害处的。妈，你在说什么呀？什么没害处呀？他跟你说的什么啊？这是沈阳告诉我的秘方，说了喝了能把丫头片子转化为男孩的，这我才给大美喝的，他说没有伤害的。妈，你是不是糊涂了呀？这个世界上怎么可能会有这种药呢？那沈阳，那满嘴瞎话，那全国人都知道，你不知道啊？他说什么你还信呀？你知道那药里有什么成分吗？妈，你就敢给大美喝？他说好多人都喝了没事的，说的好多人你见过呀？这我也不知道会成这样呀，这我还不是想要大孙子吗？也是为咱们家这个考虑呀。大孙子大孙子，你满眼睛都是大孙子，这女孩不一样吗？你凭什么瞧不起女孩呀？妈，你可别忘了你也是个女人。儿子，妈知道错了，妈不应该听沈阳的话，可是现在你再说我也晚了呀。对，所以啊我也不想说你了。妈，以后啊你少给我们家来往，这大美以后怀孕了有孩子了，我们也不需要你照顾，我怕把孩子交给你，把大美交给你，早晚你把我们家弄得妻离子散的。儿子，你别这么说，你放心，妈以后不会了。妈，我还能相信你吗？这孩子都被你弄没了，我还能相信你吗？妈，我可真心对你失望透顶了，以后啊你啊自己回农村家去，也别来我们家了，我们家不需要你。儿子，你不能这样做呀。妈，大美现在还生着气呢，她不想看到你，你赶紧走吧。行，你别生气，我走。大美，没事了啊，我把我妈赶走了，以后没有人可以再欺负你，
也没有人可以伤害咱们的孩子了。行了，你先安心休息，这我回家给你做点营养品啊。